今天看到一个朋友在推特上抱怨，说他吃了一个包子，在华人餐馆吃了一个包子，这个发现酸了。向洛杉矶这个健康局投诉。是不是酸菜包子我不知道，如果不是酸菜包子啊，吃的时候感觉到发酸，那肯定有问题。那么我们不能听单边的这种叙述，我们可以看到一个真实的案例。美国之音报道了一个纽约有六名这个从中国非法进口鹅肠和鸭肠的这个六个人被捕，这个应该是比较靠谱的，是吧？经过验证的。你要知道抓一个人其实不容易，是吧？他怕你反过来告他，他肯定把准备工作做得很好，基本上真材实料，是吧？才会把你逮了。那这一类的情况，这个别说在美国了，其实在其他国家我估计也差不多。美国管的应该算比较严的啊，但也有例外啊。就如果说你仅仅在华人区，一般情况民不举官不究啊，他不会主动来查你，那肯定是有线报。中国人互相打小报告这个比较多，但是有一些呢，确实你违法了，人家逮你，你也没得说，对吧？你比如说物种入侵这个问题，那很多中国人在美国习惯上做的是一种体外循环，就是他不仅跳过你的法律，甚至他也跳过你的销售方式，就合法的销售方式，那完全是非法的。你比如说在美国你能买到来自中国的很多商品，其实都是被禁止进口的。最容易的就是来自中国的肉制品，中国是被宣布为非洲猪瘟疫区的，通常解禁要15年，但是你很容易在微信群里就可以买到来自中国的肉制品。那当然了，他们还卖一些更违法的，比如说你在美国吃不惯美国的黄瓜，是吧？你买中国的黄瓜，有，甚至连种的都有。像我们南京人比较喜欢吃的菊花老，是吧？美国没有正式引进过，但是你能买得到。那台湾人有的人带来的这个大的丝瓜种子，那丝瓜结起来比我们习惯上看到的来自中国南方的丝瓜要大很多，是吧？差不多我见过的一条正在生长的超过1米。那这些东西都是，就你要是追究起来的话，其实都是非常严重的事儿。那中国人到了国外就好像变坏了，是吧？其实他们在中国更坏。这两天开两会，你能看到很多这些两会参会人员的表态。从习胖开始，是吧？从去年他就搞了个新词叫心智生产力。我从来没听说过这个词儿。长那么大头一回听说，因为是他发明的大概是。那怎么理解呢？是吧？你查半天，你得追到百度啊。他说了半天好像就是先进的生产力，大概就是这么个意思啊。还不错，是吧？从读错字到自己能发明一个这个属于他的一个新名词，
这算是一个进步。你像他之前说的这个党的纪律啊、政治规矩啊，这个没有什么新鲜的，是吧？尤其是规矩，很多人听不惯，认为他在给全党立规矩，是吧？以前也没人跟这样干过呀。其实规矩这个词不是新词，是吧？规天矩地，啊，就这么个点东西。那么在中国现在谈论的是什么呢？坐等开源。对所有的来自西方的东西，他们都非常希望你能够公开你的成果。理由也很简单，是吧？就是我们就按他的提法，就我们应该踩在前人的这个肩膀上。人愿不愿意给你踩呢？人家研究一项东西，哪怕就是治个药，是吧？他是要花时间的，他要一期、二期、三期、四期、五期，要搞临床的，研制个新药，差不多要花10亿美金，就突破性的。你老是让人家开源，凭什么呀？有这样干的吗？恬不知耻在那儿坐等开源，是吧？一个呢要借鉴人家的开源，第二个呢就是国内呢大家也要开源，是吧？其实你呼吁也好，不呼吁也好，在国内没有什么开源的事儿，就是大家仿造呗。现在就直眉瞪眼的让你把你的科研成果交出来，这就有点太离谱了，是吧？在中国，无论你做出一个什么东西，只要你敢做、敢拿出来卖，就有人仿造。我们在中国能看到很多这些恬不知耻的东西，他们有一些是偷国外的。哎，你这两年刚待的一个，刚待的一个，这个叫什么呢？我来看一下。啊，我们加州的这个盗窃谷歌的一个专利，是吧？然后完了，在国内还开了两家公司，牛逼吧？其实包括你现在看到的所谓来自中国的新能源汽车，是吧？很多也是盗窃了，尤其是美国的专利回去搞的。这些东西大家已经见怪不怪了啊，没有人拿它当做一个特别的值得关注的事儿。但事实上，这是中国人长久以来对专利根本就不关心啊，认为咱自古以来就这样。你比如最简单的就是书，是吧？你只要敢写，马上就有盗版。你不是说从金庸的书开始就有的，宋朝从印刷术刚开始就有。很多人还在扯说这个叫什么古腾堡印刷术，是吧？其实今天你能看到很多宋版书，包括我们知道的乌台诗案，就是因为印刷术的开始，让大家更容易传播一些东西。那书是写的，就被印出来了，传播的广了，就不仅仅是发牢骚了，所以得逮你，是吧？那活字印刷在宋版里面找不到一个凭证，但同时考古发现同时期的辽代出现了这个活字印刷，啊，这有文物的出现，其实你就更容易知道，在那个时候就是这样。那个时候盗版卖的比正版还好，跟今天你看到的差不多，是吧？
提到正版盗版，其实我觉得对这个问题渲染的最多的还不是今天，是葛优当年他们拍的一部片，就冯小刚他们拍的那个大腕儿，那个里面有一句台词啊，就正版的 DVD 是不需要纠错的，我印象很深。但无论如何，这些东西在中国已经司空见惯了，大家已经不拿它当回事了。你不要忘了，它其实没有专利的保护，这也就意味着所有人都可以免费借用发明者辛辛苦苦搞出来的这些专利，甚至他如果流通渠道占优的话，他卖的比你还好。那中国人跑到国外，自然也没有这种法律意识，是吧？无论是专利也好，还是这个物种入侵也好，其实他们真的无所谓。包括刚刚被抓的这几个人，那美国人告诉你这些东西是不能进口的，那你就走私。之前有，是吧？今天有，我相信未来还是会有，抓不完的，因为他们老子你就没想过要遵守你的法律。那即便他已经规划了入籍了，他们做的还是在中国熟能生巧的那一套，能偷就偷，实在不行花点钱收买，反正只要你有的我就能拿回去，我就能二次创新。而你规定的法律，我可以不遵守，他认为他们很超脱。今天在中国充斥着这种盗版的行为，他们对所有已经投放到市场的东西都在苦心钻研，是吧？一般来说他们喜欢用的词叫立项工程。而在国外呢他们也在不停地往回偷东西，然后还把自己认为是已经习惯了的东西带到美国来。我们每次都在说这个能够影响到华人在全球各个国家的，其实不是你所谓的背后有一个强大的祖国，而是每一个在海外的华人用自己做的事儿来给周边的人来评判，你是给华人这个群体加分还是减分，都是每个生活在海外的中国人自己做出来的。我们经常遇到一些就是你要苦口婆心的去劝他的，有的时候你逐渐的就习惯了，没办法劝。很多事儿可能就在一瞬间，他要是理解了，他要是开悟了最好，如果他自己没到这个程度，你怎么劝也没有用。就如同今天不断拎出来的这些案子一样，他们不停地在往中国运输他们自己在公司的一些成果，甚至大多数都不是他们自己参与研发的，他们也在不停地往外顺把它搞出去。每个人在过去的时间里并不是不知道，但是这些案子现在越来越多，已经不像之前那样冒出来一个案子中美两国都要讨论很多次，是吧？引起很大的反响，现在基本上每个月都有这只能说明一点，蜜月期结束了
这不仅仅是所谓的中美科技交流是吧？这个到期了不续约了，不是这个问题。国会有一大堆涉及到中国的问题，都在忙着立法。立法的结果其实很简单，就是依法来治理这些问题。而今后在美国市场上出现的华人开的这些企业，他们自己在这儿做的事儿，可能也会逐一被追究。之前他可以不管你，或者说没有人告，是吧？其实他真的没时间去管你。但今后有针对性的执法，我相信会加强。这些东西我们在今后都能看得见。所以事实上，中美两国之间的问题，会逐渐影响到所有在海外生活的华人。就如同我们之前讲的一样，处于左转的国家问题不大。如果说有一些国家，你看起来，或者你想想都觉得不安定的是吧？你就应该考虑了，有没有什么别的办法来避免它？不是每一个国家都会给你宽容的，而且在未来只会越来越近。祝大家好运吧，再见。